欢迎收睇7月9号嘅明报5点半新闻直播。安省今日公布喺16号进入第三阶段，辉瑞向美国申请提供第三剂疫苗对抗变种病毒。安省今日有183宗新增个案，皮尔区有24宗，多伦多22宗，约克区有7宗。由于安省接种疫苗率超标，在同首席医疗官磋商之后，省长福特今日宣布，安省会在7月16日0时01分进入重启经济第三阶段，比原来21号提早了5日。福特说，由于我们前线英雄不懈努力，同埋安大略人对接种疫苗的持续承诺，我们已经超越了为进入路线图第三步而设定的目标。在进入第三阶段之后，戏院、酒吧、堂食、赌场、健身室、旅游景点全部都可以重开。餐馆堂食方面，台同台之间要保持两米距离，戏院、飲室、博物馆都可以重开，客人限制是最高客人量的 50%。 安省首席医疗官穆尔医生就解释，省府怎会提早进入第三阶段，他说主要是省民接种疫苗率超乎理想，现今省里面18岁以上人士接种首剂疫苗的比例是 78.9%， 而完全接种疫苗的比例是 52.7%， 并以每周 10% 的增长向前累进，省民接种率是重启经济进入第三阶段的入场券。进入重启经济第三阶段亦都标志着酒楼餐馆可以全面恢复婚宴寿宴。首席医疗官穆尔今日被问到餐馆堂食限制的时候，他回应两米社交距离，每台最高的人数就未有限制，台和台之间要有两米距离，但是因为每一间酒楼的餐堂不一样，所以最多人数限制亦都有不同。值得一提的是，社团聚会除了客人要保持社交距离之外，亦都不能够超过最高客人量的 50% 或者是1000人，两者之中以较少一个为准。还有，若果宴会期间容许客人跳舞，就不能够超过最高客人量的 25% 或者是250人，两者之中以较少一个为准。至于地产业方面， Open House 会重新开放，但内进人士要保持社交距离。省长福特今日说，乐于看到安省即将进入重启经济第三阶段，他说这个是省民努力接种的成果。他强调疫情还未过去，呼吁大家继续在防疫上提高警觉。被问到疫苗护照的时候，他就说这个属于联邦政府管辖事务，交给联邦政府决定。他又鼓励市民继续支持疫苗接种计划，接种率越高越好。疫情期间为人为己，记住保持社交距离，戴口罩，勤洗手，喝多些水，喝干净水啊，梗是雅佳净水啦。疫苗生产商辉瑞药厂已经向美国药物及食品管理局，即是 FDA 提出了申请，要求批准他们提供第三剂的加强剂疫苗来对抗印度的 Delta 变种病毒。加强剂主要是提供给那些已经接种了疫苗6个月的人。FDA 和美国疾控中心发表联合声明说，已经接种了疫苗的人暂时是无需要接种加强剂的。欧洲药品局亦都表示，对于已经接种了两剂疫苗的人，要不要接种第三剂加强剂，目前是言之过早。还要打第三剂，烦不烦啊？你不要说烦，加拿大是有些人是很想尽快打到加强剂的，譬如住在滑铁卢73岁的朗格。他说他虽然已经打齐了两针疫苗，但是他现在外出的时候仍要戴两层的口罩，因为他患有少见的血癌，需要口服化疗药，而同时他的免疫力又被药物削弱，所以他现在时刻担心自己有没有足够的能力抵抗肺炎病毒。尤其是在印度 Delta 变种病毒流行底下，他觉得如果打多一剂加强型的疫苗可以令他安心一点。英国现在也考虑为国民注射第三剂。英国的疫苗顾问联合委员会最近提出建议，他们认为如果真的要决定接种第三剂的话，这样首先必须是给最弱势的社群接种，包括了安老院和退休之家的长者、年龄70岁以上的人
和在第一线的医务人员。英国设想之中的第三剂，如果真的要打的话，应该是在冬天之前从九月份开始为国民注射。那加拿大又怎样？加拿大国家免疫顾问委员会发言人麦德逊就说，委员会会密切关注科学数据的进展，以及决定加强剂究竟是否有需要，以及几时需要。如果真的要打第三剂的话，那将来会不会仲有第四剂、第五剂？如果会，那是大剂。我是 Audi Uptown 总裁 Helen Ching Kershaw， 我们拥有安省最大的华人营业团队， Audi Uptown 是你的首选。虽然加拿大政府已经允许完成接种疫苗的加拿大人入境的时候不需要隔离14日，但是要出国旅行仍然是困难重重。首先，加拿大人即使是完全接种疫苗，在登机回来加拿大之前仍然需要提供核酸检测的阴性证明。去到外国人生路不熟，要找到一个机构可以提供加拿大政府认可的检测已经不是一件易事，加上检测是要自费，可能要花多几百元。另外，有些国家或者地区，例如香港，亦需要旅客入境前提供阴性检测证明，又是另一笔的费用。除此之外，不同国家认可的疫苗都有不同，旅客都要确认自己打的疫苗是不是被目的地国家所认可。所以大家在订机票前应该仔细检查，以及确保自己可以达到目的地和加拿大的入境要求。而除了入境条件之外，旅游保险亦都是另一个的问题。虽然很多保险公司恢复了对新冠肺炎相关疾病的医疗保险，但是多伦多有旅行保险经纪表示，如果再次爆发疫情，保险公司是不会退回这部费。因为现在 Delta 变种病毒肆虐，加拿大政府并不鼓励大家出国旅游，即使是打完两剂疫苗的人。除非联邦政府取消现行的旅游限制，保险公司才会提供取消旅程的补偿。另外，保险公司暂时会为预订邮轮的旅客提供保险，万一有人在邮轮的时候感染了新冠肺炎，巨额的医疗费用都要自己备翻。立足加拿大数十年的嘉鸿移民集团曾获最信赖的移民公司优质品牌大奖，请即刻拨打电话416-609-8800，香港专线9100-1087。安省政府话就话安排家庭医生参与疫苗接种工作，但是家庭医生能够分到的疫苗数量就少得可怜。人家说巧妇难为无米炊，现在是医生难为无疫苗。安省有一些家庭医生的诊所的确收到疫苗，但是绝大多数的情况下，疫苗的数量远远少于他们所需要的。一些家庭医生的诊所甚至连一剂疫苗都收不到。多伦多的家庭医生科研曾经用了几个礼拜的时间讲服了他两个病人去接种疫苗。这两个病人是一对韩裔的母女，他们在多伦多新冠病毒传播的热点地区工作和生活。他们两个决定接种疫苗，但是他们只是想给家庭医生为他们接种。但是科研一剂疫苗都没有。对于这件事，安省卫生厅长叶丽亚的一个发言人说，近期他们会为家庭医生提供更多的疫苗，家庭医生在将来的接种工作里面也都会扮演更加重要的角色。省府说，省内现在一共有700个基本护理场所已经收到疫苗，其中包括了医生的办公室和社区诊所。但是省府就没办法提供安省究竟有多少家庭医生是参与疫苗接种工作，又或者由家庭医生接种疫苗的比例是多少呢？全国安省现在有超过15000个家庭医生，省府是有计划扩大家庭医生提供疫苗接种服务的人数，但是就没有提出相关的细节。安省省警最近拉了一个男人，他涉嫌诈骗多个受害人，声称提供度假屋装饰服务，他是收钱之后潜逃。在多伦多以北的一个小镇，有一间度假屋的桑德斯说，他祖父留下的度假屋日久失修。上年他同一个叫做艾森曼，自称专做度假屋翻新的人签署了装饰合约，主要是想重建地基。他向艾森曼给了64000元的工程费用，没想到他之后竟然携款潜逃。现在度假屋没了地基，根本住不到人。桑德斯后来报警，并将他的遭遇发布到社交平台，结果发现有很多人同他一样都被艾森曼诈骗。上个月，安省省警拉了53岁的艾森曼，指控他欺诈和扰乱公安两项罪名。
散经又话，除咗桑德斯之外，已经收到嚟自 Perry Sound、Georgian Bay、Aurelia 等多个地区度假屋业主对艾森曼嘅投诉。呢啲投诉主要都系艾森曼冇履行到同业主签署嘅合约。警方而家正分别立案展开调查。散经又话，艾森曼仲涉嫌故意隐瞒案底。他在2014年7月因为诈骗一个92岁的盲人妇女13万被判监禁两年，出狱之后开始经营度假装修的业务。上年因为拖欠度假业主和承包商31万而宣布破产。疫情趋于缓和，连第三阶段都可以提前重开，这样有些事就开始回顾检讨兼秋后算账了。多伦多市政府监察专员今天说，疫情初期，市政府的執法者在公園向市民開出的告票有很多是不公道的，他已經接到最少10宗的投訴。他說其中有些執法者票控使用公園夜餐台的少數族裔，連坐在公園長凳的人一樣被人告。執法者最少在6個禮拜裡面發出了280張告票。但是在他的調查裏面發現，市政府其實沒有講清楚公園究竟有哪些設施是不准用的，而執法者對於哪些是已經是規定，而哪些只不過是講出來的建議，他們也都搞不清楚。而接到告票的人也都沒辦法知道他們應該是怎樣答辯。即是說在這280宗票控裏面有很多可能是屬於冤案，而这些冤案又不知道去哪里才可以作出申诉平反，即是说有冤不过无路数。约克区天主教教育局今天公布了应届高中毕业生的状元榜，今年有9个学生拎到满分，其中包括5个华裔。最多状元的学校是 Father Michael McGivney 天主教中学，有3个状元 St. Teresa of Lisieux 天主教中学和 St. Robert 天主教中学各有2个状元，而另外的2个状元分别是来自 St. Brother Andre 和 St. Augustine 天主教中学。天气报告及油价由华创公司特约赞助。多伦多今晚的气温约16度，明天的平均气温约24度。今晚的油价是 134.9 仙，明天预计会升回2仙。现在看下香港新闻。香港大学学生会评议会前晚开会，以30票赞成通过动议，感激七一次警后自杀身亡的梁建辉为港牺牲。评议会在昨日受到多方批评和谴责，包括教育局和保安局。校委会主席李国章昨日回复南华早报的时候说，欢迎国安处调查，并考虑将涉事学生会成员踢出校。港大学生会今日凌晨开了记者会，学生会长郭永浩说无意鼓励任何非法行为，评议会意识到事件的严重性，对此深感抱歉，表示将会撤回上述的议案，干事会亦都会即刻辞职。有建制派政客李子敬今日 Facebook 上载全名香港众商会的严正声明，说本会及旗下企业将慎重考虑香港大学毕业生的聘用，向恐怖分子致敬，不能接受。不过之后发现是假新闻。香港众商会在今日发表声明，澄清未有就聘用香港大学毕业生一事在大公报刊登任何声明，而在网上流传的所谓众商会严正声明属实虚假消息。众商会指出已就事件报警处理，并保留对涉事人士或组织采取法律行动的权利，而李子敬已经铲除涉事贴文。连日来有大批区议员辞职，不过民主党副主席梁亦婷和中委苏日恒今日表明将会留任。可能有10个朋友都会叫9个叫我们要走，但其实即如果还有最后一丝的空间，我们希望是鼓起这个勇气是留下来是做承担。其实我们看到很多领导人其实都出来做讲一些说话，就说我其實不希望議會又清一色咁樣，即係 suppose 係領導人的諗法係，即係喺我哋解讀裏邊，其實希望係可以有競爭，有更多嘅聲音，多元啲嘅，咁然後先可以有更好嘅管治，有更好嘅一啲民生啊、理念啊，可以行到出嚟。咁但係而家呢一個所謂 DQ 嘅消息出現咗，然後導致到有咁大規模嘅辭職潮，就係會慢慢行到可能就係叫做清一色，而
然後慢慢行到就係會一個議會裏邊咧，就係全藍，全藍就會做咩咧？全藍對我嚟講就鬥藍，即係是否係有一啲即係慢慢向一個叫做零左勿右嘅一個方向傾斜咧咁。而澳門將會喺今年九月十二號舉行立法會選舉，選舉管理委員會共收到十九份直選同埋五份間選嘅候選名單。澳門選管會喺今日晏晝宣布，其中七組參選團隊唔符合參選資格被 DQ， 當中話有六組名單有參選人存在唔符合擁護基本法同埋效忠澳門特區嘅情況，另一組名單則因為有參選人唔係選民而唔符合被選資格。创下香港卖楼市多项纪录，新世界港铁大围站上盖柏奥庄三第一同埋第八座，因为部分墙身结构嘅混凝土检测数据未能达到要求，而需要拆卸重建，系香港第一次有起紧嘅楼要拆卸重建。发展商今日通知消监局，项目所有曾经喺再有销售安排嘅文件入边公布出售嘅指明住宅物业已经即日暂停出售，但喺琴日。即是发展商公布项目需要拆卸重建的同日，成交记录册同时显示有三个单位在6月30号卖出，包括一个成交价7650万、实尺45133蚊的单位，创下咗新界分层单位尺价的新高。就外界关注屋宇署在6月18号收到柏奥庄三检测报告之后，售楼活动仍然继续。新世界发展强调，经过注册结构工程师评估之后，确认楼宇的结构安全，而涉事的墙身结构亦正是占已经起好楼层的墙身结构约1%，有关的问题可以透过更换或者重造等的方案来解决，类似情况并不罕见，亦对员工和关键日期并没有任何影响，所以不影响售楼活动进行。嗰陣時開始咯，咁成日嗰陣時屈喺屋企啦，即係大家好多都唔敢出街，好嚴重嗰時，跟住一路都冇出過出咯。咁我諗大家都係嘅，唔係淨係我，即係除非有啲人係要去第二度做嘢啦，先要隔離啦。如果唔係，都唔會出咯。係咁，所以我今日都好開心，就同自己講啊，今日又有得出海，又有得曬太陽，又有得影靚相，仲有錢揾，幾開心！即係今日係可能有好幾個造型嘅，即係可能啲造型係有啲係長裙啦，咁有啲可能係一啲沙飄㗎啦。咁因為頭先咁啱影到就係，因為我哋今日都影好多套衫，咁變咗咁頭先咁啱就影緊呢一個造型，咁所以就唔搞咁多啦，咁就直接呢一套就即係見大家啦咁樣咯。因為其實我哋今日咧好早就已經嚟，即係天。即真係日出嘅時候就已經坐船過嚟嘅啦，就係因為驚有陣時可能而家都差唔多暑假啦，即係驚會好多人嚟即係 boat trip 啊嗰啲咁樣，咁驚會好多人。咁好彩今日都算係平日啦，咁所以都 OK 咯。如果我諗，如果真係星期六日嗰啲，我諗真係好多人咯。咁可能即係都好似你話齋，即係好多人會望啊，會睇啊，喺度整緊咩啊，哇邊即係嗰啲啦，咁就會好阻礙，同埋個景都未必可以影到咁壞咯。係啊，加幅夠唔夠啊？滿唔滿意？加幅。同之前一樣嘅，同之前係好滿意嘅，係啦，係啊，好滿意嘅，非常之滿意，係啊。呢排你個人氣咁勁，有成績加下減啊？係呢排你啊，唔係啊，攞完一個又一個獎，唔係，大家俾面啫，唔係冇啊，冇人氣勁係，大家俾面，同埋咁啱啲嘢真係，一個比賽咁完咗，其實我都係。頭先之前講咗啦，都係珍惜每一個機會啦。咁每一個，可能就算綜藝節目咁，其實參加嘅時候都冇諗過自己會攞獎嘅，咁都係盡力去學習啊，去盡力做好自己啊，咁樣咁即係都好開心嘅，係啊係啊。唔會加價。嗰日唔知邊個問我咧，梗係唔會啦。呢個環境即係我覺得即係有工作已經真係好感恩啦，真係係啊。咁有冇呢排即係多咗其他嘅廣告或者其他嘅收入啊？係多咗啲啦，多咗啲啦，係啊係啊。但係你開劇啊嘛？開劇集揾錢㗎？開劇集係咯，都可以揾錢嘅，係啦。Anytime 嘅，係啦，無任歡迎anytime。劇集而家仲係等通知咯，即係未知道即係幾時會開啊，或者咩情況都係等緊啦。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请订阅和赞好，继续支持我们。